这环状剥皮哦，这个切口最好要平整，上下这得啊好，你个用了，差不多这个距离就好了嘛，没伤等啊。就按那一段，好，那个环状，这是环状，轻转一圈啊。然后呢，我就把这个皮呢剥掉，皮要剥掉，不能太深。外皮要把外皮而已嘛。这就是重点了啦，你问的重点了。我们要把这个皮哦削到木质部的地方。哦，木质部，因为外面这个绿色的皮叫做韧皮部，以外面就是在输送养分、水分。今天我们就是要把它上下这个它输送养分的这个道路呢，我们把它中断，哦，把它中断哦，嘿。中空，把它所以叫做空中环状剥皮啦，把它中的皮啊拢个剥掉。你咱一定爱甲剥好较拢做清气的，拢无看到青青的皮。假如讲我这条剥无清气对无吼，这条皮叫老掉咧吼，伊养分会继续输送，你剥咧较袂成功。哦，所以呢，咱就爱甲主节，咱拢甲剥好较清气咧，吼，剥较清气。为什么咱要做一个空中把它环状剥皮呢？人讲吼，人惊伤心啦，啊树仔惊啥物？树仔惊北回，树仔北回伊就翘伊，人啊伤心无药医，你知无？伤心无地方药呢，那有病都会药。咱上下差不多这一段就好嘛，免做远的，哈，要做那你刚咱来用锯头要包吼，伤快。咱安尼一管，咱把上下两个输送养分的中断，为什么要这样呢？你若无安尼哦，像你下骹这筋咧发的时候，伊养分就输送上去，咱到遮讲好，你莫起来到遮冻掉咧。啊，顶面这叶片的先光合作用，也会制造养分，养分它会往下输送，都冻到遮。所以，今日这档树啊，看来个环状剥皮都唔插伊，会安怎？挑伊啊，顶面部位死，下骹伊会个筋，伊会一点快。那安尼，所以。我甲你教这项，我等下找你一步，我袂拍这是有需要的时阵，哦，我记阮住伫阮对面，阮住迄种算社区吼，啊边仔吼也种上足大丛乌板树，乌板树咧发足紧的，人知影？爱惊讲咧乌板树咧紧哦，窜起因兜，知影？啊，迄是一个国小老师，我感觉有受过这个训练，伊甲环状剥皮呢，这环状剥皮，我翘的，比迄种上半身都凹去，凹伊伊侧条较紧，伊就是地形。所以，咱对树仔较爱吼，唔好定定甲环状剥皮，环状剥皮也是，但是咱今日要防止这空中压条，你无甲环状剥皮的清气哦，它袂成功哦。所以叫那个上下而且这个切口呢，平整，你切的时候平整。莫行，气长张嘛，那个拄着种拆上油啊。咱即马等下，我来倒水拢滚起来，包水草，因为你若气长张，这水草包来安怎？伊才会受伤，有细菌的，有切口会烂去。所以咱咧做环状剥皮，用较整洁整齐，莫伤口，莫拆伤。安尼这水草呢，这个水草，我来之前我先甲浸水浸淡淡。这等于说，你甲环状剥皮了，等于讲要插伫这土壤内面，甲种的意思共款意思。所以我这就是互伊土壤，水草，我给它供应它水分，对不对？供应它水分以后呢，咱过来就是包起来，用这塑料袋那个包起来，因为这两条咱好用啊，我一手啊摕种足歹用，你啊插你啊咱就好做工课，咱就包好势。甲包好势，上车那个包好势。包完了后，下骹呢那个绑起来。重点这重点就是头拄爱环状剥皮，环状剥皮要把它剥得很干净。你如果说拆了无清气，外面树皮还不两条嘞，养分继续输送，你就不管你的。你现在把它中断以后。
它上面绿色的这个叶片光合作用，水温会送到这里，停在这里。啊，我们这里刚好给伊水草，给伊刚刚种的土同款，啊，伊就位置切口的地方，伊就发紧啊，吼，安怎样吼？所以这是一个重点啦。好，大家了，咱这个甲包起来，吼。尤其这恁若转去找有兴趣吼。罔做姨娘，做老鸨，你有做成就感的。水果可以接嘛？水果可以接啊。哎呀。哦，就这样按一丛安尼。我你甲等下，一段时间到，伊就紧就。老师，中间那一段也水，我们浇水要怎么样用？中间这一段了，其实这包嘞吼，你若种伫外口吼。透风落雨水地就去，伊就会落这包足紧，你甲包掉咧，包掉伊蒸散足少的，伊是潮湿啦，你种伫外口吼，定定就落雨冻啥物，你若袂放心，无要紧啊，你若有时候咱若咧转时间转遮水，伊嘛是会渗透落去，安尼，所以包起来。开根树，花根剂啦，你若讲要点一花根剂，当然很好啦，可以啦，加个花根剂。你若讲你厝的，我有去盐米店，我有花根剂啦，伊上面那个切口个点一下，促进它花根的花根剂，安这包起来吼，它可能会更容易发根。所以你看当时要家用，像我这安尼茎已经发了足济啊，有无很茂盛啊。其实我就可以剪掉，剪掉我就拔起来了，然后看你种你啊，你种你得了，你就拔起来。所以就是空中压条就成功了，就是这样。老师，你刚刚剪一盏，它下面也没有根啊，它插着它也可以活。下面没有根，没有。我是这今天我要拿来给你看，所有把切断的，这张本来是两边头的哇，就是这树仔顶。你树仔顶甲做环转保皮甲包啦，伊下骹是咧活的哦，伊下骹你即摆甲它包了吼，伊下骹会不一样哦，因为下骹佫活，像即丛我头拄仔要来，我才甲边仔迄样甲掰掉尔啦，因为伊咧活，即摆可能我即摆今仔载后日吼，我咧加掉要摕来剪，系啊，摕来剪，伊即丛本来母丛下骹就有根咧活咧，继续。这丛共款下骹嘛有根啊，伊母丛，这就是母丛，它下面还是有根，所以咱常常咧讲，一丛足大丛树啊，大丛伊足侪花嘛，咱伫个花架足侪只，就是安尼，毋是，你知无？所以咱下半段是以根啊个供，还有养分在供应。偌久会发根哦？看你树的种类，有诶足根发根诶，像这种这叫啥物树啊？变叶树啊，不错，变叶木这足超前的，足紧就发根的，足紧就发根。这可能几礼拜啊吧，1、2个礼拜应该就根就会，你有看地根一根造出来。有时候恁我常常做无感觉，你若用做，你也感觉哇，根咧出来哦，做有成就感呢。绘画也可以这样子做。